而且这两种咳嗽应该是比较常见的啊，反正我是肯定这两种都遇到过。因为它这两种咳嗽呢，症状都是相对的，然后呢也比较典型。我不知道大家是不是也遇到过这两种咳嗽，王子啊？哎呀，我是因为老用嗓子，我就觉得用哪儿老坏，也不知道是什么原因。这从小我理解啊，是不是？是。所以呢，我经常是会跟吞刀片一样，咳嗽、嗓子疼、发炎。然后呢，我自己有一个小招，放血的一个疗法。放血啊？对。你确定吗？听着挺吓人的吧？对。那就是呢，在这个手指头大拇指这个尖儿这块儿。有一个叫少商穴，对吧？在这儿会扎一下，挤出一个大概有那个绿豆粒儿那么大的一个血珠，挤完了以后，然后你真的会觉得这嗓子特别神奇，立刻就觉得它松了，就轻松了。真的？真的，你咽唾液，你就突然觉得，哎呀，就没之前那么紧了，然后真的挺有效果的。我每一次闹嗓子、咳嗽啊、发炎啊，我都会拿一小针儿，啪扎一下，然后咵放血，经常的。立竿见影，立竿见影。哦天哪，赶快请医生说说，咱们王子说的这个放血这个事儿，真的吗？真的有那么神奇吗？可取吗？是的，真的。就是放血疗法呢，它是把这个热血排出的一个最直接的办法，所以它是立竿见影的。我竟然这么多年都没放过血。刚才那个王子说少商穴啊，他还挺专业的，听着这是这个穴位对吧？是的，是肺经的一个井穴。那么商阳穴的话呢，是大肠经的井穴。大屏幕上点的这两个位置，那么它是可以把邪热排出去的，所以它的效果是立竿见影。